途帆13 Pro 更换前轮轴。首先我们拿出4号的内掠搅拌手，把护盖拆掉，把两侧的护盖拆掉。护盖拆掉之后，拿出热风枪，将螺帽处理一下，不然有螺纹胶拧不下来。然后再拿出8号的内掠角跟16号的套筒扳手，将螺丝给它拆掉。然后将螺帽给它拧下来，还有挂钩，然后将轮子给它取出来。取出来之后，注意我们的格套，两边的格套，把格套拿出来，然后将轴拿出来，然后拿出我们新的轴，然后先把挂钩给它装进去，然后再将我们的格套放入里面，然后穿在刹车盘这边穿入进去，再将我们缠的这个格套放入里面，然后先将轮子给它放入卡进去之后，卡上。然后再将轮子用8号的内掠角扳手跟16号的套筒扳手给它打紧，就这样打紧。再拿出我们的护盖，将护盖给它打回去。打紧就可以，然后另外一边也是一样的。就这样打紧就可以。